小朋友感冒咳嗽，有时候医生会开止咳药水给孩子喝，但最近不少妈妈群组都在盛传止咳用的药水镇咳祛痰液，除了用喝的，也能用吸的。群组里就说，咳嗽药水也能放在蒸汽机当中让孩子吸收更好，但这听在儿科医生耳里吓坏了。不是你随便说啊，我吃的有效，我吸的就有效。一般口服的东西，有些糖浆里面还有某些成分。那个对我们的气管都可能是很大的伤害。讯息中被点名台大医院特别澄清，镇咳祛痰液并不建议拿来吸，主要是因为气化之后粒子太大，应该吸不上来。若吸得上来，当中有桔梗、高浓度酒精、角味剂跟沉淀物，恐伤害肺部组织或粘着在肺部当中。特别点名，镇咳祛痰液并无口服以外的用法。而药师也说，医学上的蒸汽吸入剂都是经过灭菌用的专用吸入剂，在药剂剂量上都是有特别考量。另外，很多人感冒咳嗽会自行买止咳药水喝，但医生也说，咳嗽有分阶段，并非一昧喝止咳药水。有痰的，应该是让它痰的咳得出来，而不是让它镇咳。当病菌入侵气管会产生发炎反应，这时候会有痰，里头包含免疫细胞跟病菌的残骸，还是把痰咳出来比较好，否则容易产生肺炎现象。转为干咳之后才需要药物止咳，整个过程都需要医师药师评估才比较恰当，不要见到症状就病急自行服药，免得造成更严重的身体危害。华视新闻，张道勇台北报道。